一起在外国最大的视频网站上看到一个拥有147万粉丝、名叫 Crystal Kyle 的美国博主发布了一条名为“中国已打破纪录的高铁，让美国丢脸”的视频。视频一开始呢，博主 Kyle 就一脸无奈地向大家诉说着当下的情况，他语气沉重地表示，很不幸又出现了一些让美国很丢脸的事情。说有消息称呀，美国无家可归者的人数大幅激增，涨幅达到了18%，总数攀升至77万之多。与此同时呢，关于亿万富翁阶层和科技新贵们财富暴涨的报道也是层出不穷，仅去年他们就赚取了1万亿美元的巨额财富。在谈到这些令人沮丧的美国现状后， Kyle 话锋一转，提到了来自中国的一则新闻。他兴致勃勃地介绍到，中国推出了一款新型高速列车，按照中国方面的说法，这款列车一旦投入商业运营，极有可能成为世界上速度最快的列车。在北京亮相的 CR450 型高速列车原型车在测试中展现出了惊人的速度，达到了每小时450公里。这一速度意味着它将成功打破中国自己此前创造的高速列车速度记录。目前这一记录的保持者是2017年推出的 CR400 型列车，其运行速度为每小时350公里。 Kyle 详细介绍了 CR450 型列车的诸多优势，相比前代车型，它性能显著提升，整体运行阻力降低 22%， 重量减轻 10%。 新型原型车 CR450AF 和 CR450BF 采用了8节车厢编组，4节动力车厢和4节非动力车厢，配备先进的水冷式永磁牵引系统及多达4000多个传感器分布在车体、高压受电弓等关键部位，能实时监测关键系统，保障运行安全稳定。 Kyle 还介绍到，在乘坐体验上， CR450 型列车也十分出色，它采用先进降噪技术，车内噪音较早期车型降低了2分贝，营造安静舒适环境，乘客服务空间扩大 4%， 让乘客活动空间更宽，还配备超视距系统，提升紧急情况识别能力，进一步保障行车安全。在设计方面， Kyle 指出，这款新型列车独具匠心，为降低高速行驶的空气阻力，采用流线型低阻力设计，尖鼻车头搭配空气动力学挡风玻璃，使用轻质材料，让列车行驶更平稳高效。测试速度达每小时450公里，实际运营速度设定为每小时400公里，制动响应时间为 1.7秒，确保运行安全可控。而且据2023年的报告，中国拥有世界最大规模的高速铁路网，运营里程居然已经超过了4万公里。介绍完这些后， Kyle 感慨万分地说，看看中国在高铁领域取得的这些成就，再反观我们美国又在做什么呢？美国如今似乎已经失去了曾经那种宏大的构想和追求卓越的精神。紧接着，有些美国网友就提出了相反的观点，比如美国网友 WW Brain 的评论：当你可以飞往任何重要的地点时，谁还需要高速铁路呢？美国拥有世界上最多的机场，这一定是有原因的。比如美国网友 Charlie 的评论：说实话，美国没有必要担心，美国依赖的是私家车，而不是公共交通。比如美国网友 Miss 的评论：谁还在乎火车？现在都没人坐火车了，大家都开车，美国人也不怎么关心这个事儿。再比如美国网友 Dava 的评论：中国和美国的地理位置不同，在美国修建高速铁路是没有意义的，从经济角度来看也是没有意义的。高铁的维护成本比机场和飞机还要高。此外，美国郊区都是家庭住宅，每平方英里只有几个人，这不足以证明公共交通的合理性。人们是不是认为美国人只是愚蠢或无能呢？美国人几乎在所有方面都是第一。如果在美国修建高速铁路有意义，那早就修建了。这是40到50年前的技术。他激动地表示，如果自己竞选公职，那么理念就是要让美国在世界上占据领先地位，特别是在基础设施方面，一定要成为世界第一。We want to be number one in the world when it comes to our infrastructure. 他直言，美国目前连高铁都没有，而中国却已经在高铁领域取得了如此辉煌的成就。他设想，如果美国下定决心要建造世界上最好最快的高铁，并且在10年时间内将其在全国范围内铺开，那该有多好呀！同时，美国的机场现状也令人堪忧，看起来破旧不堪。Our airports look like absolute garbage. They look like shit. 他希望美国不仅要升级机场，让它们外观更加美观，更要打造出世界上最好最漂亮的机场，让人们提起去机场不再是满心无奈，而是满心期待。凯尔还以加利福尼亚州修建高铁的项目为例，指出美国在基础设施建设方面存在的诸多问题。这个项目遭遇了重重困难，成本严重超支，建设进展比预期缓慢许多，在某些地区还没有获得批准，未来的资金也没有着落，各种延误情况不断出现，实际成本比预计高出很多，问题
堆积如山。他不禁感叹，自新政以来，美国就没真正做过什么能让人眼前一亮的大事。当然，在打败纳粹的过程中，美国发挥了关键作用，但其他国家同样做出了巨大贡献，尤其是俄罗斯和英国。从1980年里根时代开始，美国一切都围绕着私有化，奉行新自由主义那一套，认为政府不行，只有私营部门才好。然而看看现在的结果，这种做法显然是行不通的。当私募股权掌控一切，贪婪的资本家们为了追求利润，不择手段，把一切都搞得一团糟。整个医疗保险行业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例子，完全就是个大骗局。凯尔语气中满是无奈和愤慨。他说，当中国已经在不断建设第2代、第3代、第4代高铁，并且持续打破速度记录的时候，美国连加利福尼亚州的一条高铁都难以顺利推进，这实在是太丢脸、太尴尬了。他直言，那些声称美国是第一的宣传话语已经很难再让人信服了。他反问，第一？什么第一？是肥胖率第一吗？ Number one at what? Number one at what? Obesity? 看到这里，美国网友 Kim 则评论道，我喜欢你的节目，也非常喜欢你的诚实。美国曾经是第一，现在只是我们认为自己是第一。美国网友 Steve 抱怨道，美国正在快速成为下一个印度，尽管说得好，但实际成果却寥寥无几。美国网友 AZ 感慨道，我们生活在世界上最好的第3世界国家。美国网友 AM 则这样说道，在过去的18个月里，我访问了中国3次，每次访问中国的1线城市，我都惊得下巴都掉下来了，让纽约和洛杉矶看起来像第3世界国家。你根本不知道我们在与中国竞争时面临着多大的烦恼。他认为拜登执政期间原本是一个实现重大变革的绝佳机会，重建更好未来计划如果能够顺利实施，将带来自新政以来美国经济最重大的转型。这个计划涵盖了带薪家庭假、儿童保育、普及学前教育、免费社区大学、扩大医疗保险覆盖范围、提高最低工资、降低所有处方药价格、扩大儿童税收抵免等等一系列惠及民生的重要举措。然而令人失望的是，所有共和党人都对这个计划表示反对。在凯尔看来，这些共和党人简直是最糟糕的存在。凯尔还提到了特朗普获胜的原因之一，他说自己的朋友科林跟他讲过，有些人觉得也许有了埃隆·马斯克，美国就能尝试一些很酷的新东西，毕竟马斯克搞了星链项目，还有特斯拉，这些人觉得或许能借此尝试一些了不起的新事物。但凯尔却不这么认为，他觉得那些人不过是强盗大亨，只会把美国洗劫一空，拼命争取更多的减税和企业补贴，最后把一堆烂摊子留给普通民众，根本不可能带来真正的改变。他强调，美国确实需要改变，但必须是正确的、积极的改变，要有对未来的真正清晰的愿景，要有切实可行的构想，在基础设施的各个方面都要努力成为世界第一。他不在乎为此要花费多少钱，他希望能让美国真正动起来，建设一个充满希望和活力的未来国家。他提出要给所有美国人提供社会保障，给这个国家的每个人发放全民基本收入，要实现全民医保，保障人们组建工会的权利，提高最低工资，要让金钱远离现在这种只追求利益不顾民众的政府。最后凯尔无比遗憾地说，面对中国在高铁等方面取得的巨大成就，美国似乎已经放弃了竞争。冷战时期，美国和苏联之间存在着太空竞赛等激烈竞争，那时的美国充满了斗志，有一种积极向上的竞争氛围，大家都想着要在各个领域努力做到最好。可现在呢，面对与中国的竞争，美国给人的感觉不再是积极进取，而是像在说，嘿，别到处推广一带一路了，大家都得继续用美元，我们有更强大的军事力量，我们可以轰炸你们。这种态度实在是太丢脸了，太可悲了，这让我们感到愤怒。这本该像一把火，激励美国奋起直追，可至少目前看来并没有起到这样的作用，这一切实在是太遗憾了。 It's absolutely humiliating. It's pathetic. And it should light a fire under our ass. But it doesn't seem like it's doing it, at least not yet. And that's a goddamn shame. 而看完这个视频后，美国网友则纷纷在评论区发表了自己的观点和看法。美国网友 Aaron Weaver 评论道，中国拥有子弹头列车，美国火车上有子弹。美国网友 Leah Fosgan 则评论道，中国的山区公路令人印象深刻，看起来像是由 AI 生成的。美国网友 Green Life 评论道，我们向中国致敬，祝愿他们带领世界走向未来。美国网友 Eva 则评论道，美国的基础设施与第3世界国家相似，而中国至少领先50年。美国网友 The Grande Scoop 则评论道，中国有一个10年计划来发展自己的国家和人民，而美国有一个10年计划来发展漫威宇宙。美国网友 Zevin 评论道，我去过中国，坐过他们的高铁，真是太震撼了。我总是告诉人们，今天去中国感觉就像踏入了几十年后的未来。从他们的公共基础设施和机场回到芝加哥机场，总是令人沮丧的经历。美国网友 Alex 评论道，
我在中国生活了10年，原本只想在这里待2年。中国的城市远远超出了美国和大多数西方发达国家所能提供的水平。他们有子弹头列车、负担得起的食物、教育和医疗保障。在美国只能勉强维持生计的人，在中国可以过得非常舒适。美国没有落后于中国的风险，因为它已经落后了，只是美国人还没有意识到实际情况对他们来说有多糟糕。美国网友 Van Smith 则评论道，那就去中国吧，如果对高铁的需求足够大，私营公司就会建造它。紧接着美国网友 Jasper 则回复道，给我钱，我明天就搬到那里。好了，那大家都认同这位美国博主的观点吗？你有什么想对这些美国网友说的呢？留言评论告诉一姐哦。关注一姐，我们下期见，拜拜。